过去一直以谦逊形象示人的姆巴佩，却在采访中大谈自己的野心。他说，我一直希望人们记住我的名字，更想在足球史上写下我的名字。在被问到是否准备好在梅罗时代后的未来十年里成为那个站在中心舞台上的人时，姆巴佩认为他已经别无选择，因为刹车踏板已经不起作用了。频频的高调和过往形成鲜明的反差，这极有可能是在舆论营销和塑造人设。对姆巴佩来说，更想在卡塔尔世界杯上继续奠定他在足坛的地位。姆巴佩多次强调自己非常年轻，还拥有统治未来足坛的野心，这无疑是在对标内马尔的现状。在惊吓哈兰德加盟曼城后，随着挪威神锋在英超的高光表现，他的风头似乎一时盖过了姆巴佩。姆巴佩在此时需要让舆论热度和关注点重新回到自己身上，不能让哈兰德抢走所有牌面，所以他的频繁发声其实也是在与哈兰德较着劲。